待会儿那个铲车把牛饲料铲过来啊，该喂牛了。这牛一上午还没喂呢。你干嘛你？卑鄙无耻，下流！主任，你都看到了啊，这种害群之牛留不得。咱们下回卖牛的时候，第一个把它卖了。来呀来呀，来一遍呢！来呀来呀，等会儿等会儿，你是不是有多动症啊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就是活泼点。来呀来呀，来一遍呢！总算让我找着你了。还是他吧，这么多年又上哪儿去了？你让我好好找啊！喂喂喂，老妹儿老妹儿，你认错猫了你？我发现你小子这两天很不顾我面子啊！啊，我今天先把丑话说在前面啊，别天天给我比比划划的，听到没有？否则我这小拳头可不是吃。怎么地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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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干嘛你？牛啊！敢打我，你再打一个试试。来呀、啊！我打你怎么了？我打你能咋的？哎哎，大哥大哥，说话闹着玩呢，闹着玩呢。时间不早了啊，抓紧时间写，有什么不懂的要及时问，我们五个都在这儿呢，别不好意思啊。不懂的要及时问。对对对，我们都在这儿呢。你还没写完呢，呵呵，我们五个都熬困了，你们五个困了就去休息吧，没事儿，我在这儿盯着。嗯，这里块肉啊，嗯，哼，你看什么看？瞅你那个欠抽的脸，哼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谁欠抽啊？啊，那边有只傻狗，长得模样跟我差不多，我没惹他瞅我字眼。好啊，你还在这儿呢？你是不是想吵架？你瞅瞅你长得那个死样子，咋了？你还敢咬我？你动我一个试试。看好了，我来逗一下他。嗯，你摸我屁股干什么？你个变态！你是不是想揍了你？没事找事，打不死你。嗯，我跟你互相无仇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老婆，咱啥时候要二胎啊？要什么二胎？你自己生吧。唉。爱情让我遍体鳞伤，算了，绝育去。大哥，我知道错了，大哥，你放开我，我上不来气了，我给你道歉，我再也不敢。道歉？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拳头干什么？我想好了，今天必须借过了你，反正你下辈子注意吧。老二啊，你说生命的尽头是什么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这个问题太深奥，我只知道吃饱喝足就睡觉。真羡慕这些水里的鱼啊。无忧无虑，自由自在的，又不用抓老鼠，那你还去当鱼吧，没人让你当猫。哎呀，哥们儿，那毛不错，亲人。那我凶干什么？我就想跟你交个朋友。交朋友咬我屁股干什么？滚，变态！哎，这铲屎的把猫罐头放哪儿了？我昨天看到它放到这儿了。嗯，我昨天也看到了，肯定在这儿。快找快找，找着了，一人先吃两罐。几位少侠，哎，几位好汉，你们要把我弄到哪儿去啊？你们放开我，我自己会走啊！哎，你们饶了我吧！啊，要运动，跑跑步也行啊！啊，我一个狗，你让我练什么腹肌呀、啊？这算哪门子罪呀、啊？你说要给我洗澡，我就得洗，我还不能动，这什么事儿不顺着你啊？又哭又闹的，真是一点招没有！哎呀，再忍两年，再忍两年，上了学就好了。好啥呀好？这上了学又出新花样了，哎呦，一天到晚给我讲课，我听得懂啊？我有那脑瓜子，我还开什么大门啊我？嗯，这家给我困了。别发牢骚了，兄弟们，就他们这个年龄，那谁见了谁不迷糊啊？都放宽点心啊，只要不要我狗命，随他们去吧。那话是这么说，他们啥事儿干不出来啊？你看看这，硬拉着我进去，让我给他买东西，小主人啊。咱换个玩法吧，行不行？你这老奴真做不到啊。咪咪，做我女朋友吧，啊，咱俩在一起一定会幸福的，我喜欢你。站点去，请你自重啊，咱俩物种都不一样，只要真心相爱，物种不是问题。我就是喜欢你身上这股香味儿啊。别说了你，我不喜欢你那股羊膻味儿。胡说八道你，撸串的时候也没见你少吃。给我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给我，啊，睡得跟死猪一样。你起不起？啊，我不同意你睡懒觉，你给我起来！好你啊，你自找的。你看我今天能让你睡好了。说实话，起来，我是有点看不下去了。起来，这小子是真没大没小。干啥你？别手贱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心情不好，你别在这皮了，行不行？真是服了。不是你手怎么那么碎啊？你有毛病啊？不看看门眼高低。看不出来我不高兴啊，不是我说了这么半天你一句话没听进去啊，精神病啊你，我告诉你再碰我别怪我给你翻脸啊，好赖话听不懂非要我跟你说难听的，不是你是不是认为我不敢动你啊，啊，你他丫的给我滚，
哎呀，真是会的越多干的越多。自从我学会了烧火以后，我是白天烧火，晚上摸黑抓老鼠啊，一天天的干不完的活。哼，这个家没有我，那早晚得散。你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。哎呀，这打钟是个力气活啊！你敲醒沉睡的心灵，累死我了。那和尚们醒了没有啊？让他们起来念经。嘿嘿嘿，爷，给点吃的吧，啊，给留点钱也行，我自己去买。去去去，啥人啊，一点爱心都没有，浪费我表情。我还是找这位爷吧。爷，你给挣两钱吧，啊，我一看你老就面善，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哎呀，这孩子真会说话啊！我实话实说，哎呀，说的我心里真舒服。舒服就对了。行，爷给你5块钱，去吧，拿着去买点狗粮吃啊。我果然没有看错人，你真是我亲爷。行，就冲爷这个豪放劲儿，握一个。好了好了，不握了，去吧。老天爷，你从来不会饿着一个会要饭的狗。老二，你在后面放着点风啊。没事，你找吧，我看着呢。哎，我昨天明明看到他把猫薄荷放着了，怎么找不到了？哎，找到了。哎呀，功夫不负有心猫啊，还是被我找到了。真有你的啊。完了，我让你放风了，你放的什么风啊？他什么时候来的？不知道啊。你可真是我的好搭档啊，这下被抓正着了。哎，等死吧。来，别动啊，给你测个血压。嗯，测血压不都捆胳膊吗？你怎么捆腿啊？那都不重要，捆哪儿都一样。哦，你高兴就行。等会儿再验个血啊。别弄了，快救我。真是幸福啊，我这么小心的偷了道东西。哎呦我天哪，这意外来的太突然了，我真是个倒霉蛋。咱们过了这条河就到家了吧。我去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出溜了。哎，先喝点水缓解一下尴尬吧，应该没多少人看见吧。春天来了，又到了动物们繁殖的季节。不得了不得了不得了。哎呀小家伙，你长得可真招人稀罕啊，我是夸你黑呀、啊、还是夸你白啊？这是今天的第二位选手，一只憨乎乎的八哥，这是他的媳妇儿，一只田园犬，这颜值可不低呀、啊！这怎么生出来的孩子长这样啊？哎呦我的天哪！你这是随了谁了？一边是腰长腿短、大屁股圆脸的柯基，这边是英姿飒爽的金毛。这孩子，这腿，这肚皮都蹭到地了。既然金毛拯救不了腿短，那看看咱们的老二哈吧，我就不相信这腿短没救了。这有人那个腿确实短啊，你说你一点也不随老二哈吧，也不是，那喜欢拆弹的毛病是一点也改不了啊。完了，这柯基又跟德牧拧不到一起去了，这是要凭一己之力拉低狗界平均身高啊。孩子你听我说啊，你长不高可赖不着你爸，这都得赖你妈。真有你的啊小老弟，人家别人训狗都是拿吃的训，你这倒好，举着人家的孩子要挟人家，你这叫什么啊？歇歇的一令诸侯啊，手上有狗汁就是不一样啊，你看这大狗多听话。喂，你又做什么妖呢啊？你看着点路啊，撞墙了撞墙了。哎呦我去，我真是服了，这要是没个监控，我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哎呦脑袋都要炸了，又哭上了，我都不知道一天到晚哭个什么劲。哎呀这个刺耳朵，耳膜都要给我震穿孔了。来听我口令啊，我说一二咱们就跳，一二、啊、哎老白你怎么骑我头上了，快下来。你别说话，这种感觉真爽。老二你累不累啊？啊我有点累了，不行咱回家吧。才跑了多大一会儿你就喊累？我一点都不累。跑步机不过如此。这是我新买的猫屎咖啡，味道怎么样？什么猫屎咖啡？我每天拉那么多还不够你喝，还出去买，你个败家子儿。还生气呢？你就原谅我吧啊！哼，你以为三言两语就可以挽回一颗被你伤害过的心吗？休想！哎呀，这一天不惹点麻烦，浑身难受啊！哎，有了，捉弄一下大白。哎，你看不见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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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不见。我让你捉。